桃园联邦银行捌着病毒，即马拖去到别个县市。一个查某行员的先生住伫咧新北市，新北市长侯友宜虽然了解伊的情形，寄住点在新北市，生活非常的单纯，我们一直在疫调当中，工作的地点应该是在台北市。那目前我们还是在扩大精准疫调以及扩大筛检，是同新北市的疫情一样，要跟桃园并肩作战。前一天，新北市公布确诊者行过的所在，有一湾邦南线，侯友宜特别来到大边仔站视察防疫的工作。2周会更换一次滤网，然后中间的那一周呢，我们用酒精会进行消毒。那车厢内底冷气的过滤网啊，会定期换新的，扶手座位每4点钟会消毒一摆。车站的卖票机、便所、电扶梯、储存处的窗仔门，每2点钟嘛消毒一摆，来降低病毒传染的风险。空气的滤清器是对外来做交换的通风，不是内壁式的循环。以及我们所有的清消一定要在2个小时之内清消完毕。提醒乘客出外拢爱做好实联制，喙暗嘛拢爱挂好势，才能度过这波疫情的考验。